平安，平安。很开心在感恩节的主日，我们可以一起来敬拜赞美我们的神。那在敬拜开始之前，我们邀请各位可以预备我们的心，闭上我们的眼睛，我们一起来思想，一起来数算神在我们生命当中的作为。亲爱的耶稣，你是神，但你却谦卑地道成肉身来到我们当中，救赎我们，修复我们跟神之间的关系。亲爱的耶稣，你是爱，你亲身示范，并教导我们要如何彼此相爱，如何爱人如己，如同你爱我们，为我们舍命一样。谢谢你在凡事上听候上帝的心意，顺服他的旨意，活出最美好的榜样。我们要倾倒我们自己的生命来爱你，我们要回应你的爱，我们要献上我们的全人全心来敬拜，来感谢，来赞美你。谢谢耶稣，我们要爱慕你。愿你悦纳我们对你的祷告，对你的回应。奉你的名求，阿们。我们来对耶稣唱：耶稣，我要爱慕你。深的对神说：耶稣，
听命于神，因为你存心顺服，你甘愿走上那十字架的道路，承担我们一切的罪。你是圣洁无瑕疵的圣洁羔羊，你更是世人的代罪羔羊，只为了成就上帝在全人类的救赎计划，使我们这些相信耶稣的人，因着相信，就能够从罪人当中成为义人。你是值得我们颂赞、尊荣跟配得一切所有的神。我们要倾倒我们的生命来感谢赞美你，我们要思想你在我们生命当中的作为，我们要继续的来赞美、来敬拜，倾倒我们的生命。耶稣，谢谢你，感谢你的十字架。感谢你的十字架，感谢你付上
是的，主啊，你是万物的主宰，是万物的源头，所以一切万物都要敬拜你，都要赞美你，一切都归给你。所以愿你得所有的荣耀。让我们唱出感恩的诗歌、赞美的诗歌。愿你来悦纳我们在你面前所做的赞美，白天黑夜都要到主来座前。我们让这个馨香的祭也能到你面前。愿主的恩典跟我们今天的敬拜同在，你的圣灵运行在我们当中，开启我们每一个人的心，让我们知道我们是何等的宝贝，你的爱在我们当中，我们的生命被你所赋予，我们的人生也被你所掌管。一切在你的道路上，我们要蒙生，蒙你的恩典、祝福、能力浇灌在我们当中，有能力来为主做见证。愿神在我们的礼拜当中，让我们所求所想，神亲自指示我们，也应许我们在你面前的恳求。愿这个礼拜荣耀归给你，每一位虔诚渴慕你的都得蒙恩典跟祝福。祷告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名祈求，阿们。弟兄姐妹，我们能站着哈，我们要用尼西亚信经祈念这个是信经来告白我们的信仰。我们一起同声来念：我们信独一全能的父上，创造天地一切可见不可见万物的主。我们信独一的主耶稣基督，上帝的独生子。他在一切的世代以前，从天父而生，从上帝出的上帝，从光出的光，从真神出的真神，是生的，不是受造的，与父同质同体，万物由他来创造。他为了我们人和为了我们的拯救，从天降临，由圣灵借童贞女玛利亚出生为人，在本丢彼拉多任内，为了我们钉十字架，受难埋葬，按圣经的记载，第三日复活，升天，现在坐在父的右边。他要坐在荣耀中，在神审判国人与死人。他的国无穷无尽。我们信赏赐生命的主圣灵，从父与子统召敬拜，从享荣耀。他曾托先知讲话。我们信一个圣公同信徒的使徒教会。我们告白一个能够赦罪的洗礼。我们期望使人复活，来世的生命。阿们。请坐。弟兄姐妹，大家平安。我们在进行下面的程序的时候，牧师做一两个，先做一个报告。第一个，我们刚刚所读的尼西亚信经真的是很有历史。它是在主后325年，在今天的土耳其一个叫做尼西亚的地方，是由当时所有全体的这个教会的领袖共同认定通过的一个信经。到明年刚好1700年有多久？你看1700年，这是我们教会正式承认的信经最古老的，也是全世界众教会最普遍所接纳的信经所以我们会有时候会邀请弟兄姐妹一起来读。那明年呢，刚好1700年325嘛，现在明年是2025嘛所以呢我们的总会呢也要在这段时间继续推广，让大家认识这个尼西亚信经的重要。等于我们读了这个尼西亚信经，就是在明白我们到底信仰是从哪里来的，我们所信的是谁所以很值得我们弟兄姐妹大家来阅读。因为平常可能你要从网络上才查得到，要不然就是从我们的新圣诗里面有第二个报告就是等一下我们讲到完之后有一个医治祷告。我们期待每一位弟兄姐妹，无论是5楼4楼弟兄姐妹，你有心灵上
的需求，我们有肉体上的病痛需要代祷的，等一下在之后能够到前面来，勇敢到前面来。我们也邀请我们的服事同工代祷团队，还有敬拜团一起来服事。愿神悦纳我们在他面前的祷告。我们把时间交给我们的诗会。上帝的话是我们脚前的灯，路上的光。一同来恭受2处圣经节。第1处圣经节记载在诗篇50篇14及23节，我们一起来念。你要以感谢为献给上帝，你要向至高者还你所许的愿。凡谢祭就是尊崇我、顺从我命令的人，我一定拯救。第2处圣经节记载在哥林多前书1章4到9节，这是保罗写给哥林多教会的书信，我们一起来念。我常常替你们感谢我的上帝，因为他借着基督耶稣赐恩典给你们，使你们在基督里样样富足，具备充分的知识和口才。有关基督的见证已经树立在你们当中，以致你们在等待着我们的主耶稣基督显现的时候，没有缺少任何一样恩赐。主必定始终帮助你们，使你们在我们的主耶稣基督降临的日子无可指责。愿上帝是信实的，他呼召你们，使你们跟他的儿子，我们的主耶稣基督有了团契。愿上主赐福听他的话又照他的话去行的人。献诗请果子小组所要献唱的诗歌是《好喜欢与你在一起》。献诗完，夏牧师今天要主讲的信息是上帝悦纳的感恩祭。上帝悦纳的感恩祭，我们一同来领受。谢谢你。
我们谢谢果子小组哈，他们不止这个人丁旺盛，而且小朋友是组员最多的哈。我们再次给他们热烈的掌声鼓励好不好？谢谢。也是让这首诗歌真的是大家一起在神的面前一起聚集，是好喜欢，好喜欢跟你在一起。我们给隔壁祝福一下，说我也很喜欢跟你在一起，好不好？来。感谢主，我们要分享神的话语前，我们先来做祷告。慈悲的父神，我们感谢你，今天是我们感恩节的主日，感谢你让我们一起同心聚集，用感恩、用诗歌、用赞美、用祷告来献上我们的感谢。主啊，感谢不只是口头上的，而是从我们的内心发自内心一种完全的献上对你的感谢，因为我们是从你那边得到的生命，我们身上所有一切也是从神而来。当我们用感恩跟主连结的时候，我们发现我们所拥有的神就必预备。也求主让我们透过你的话语再一次得到美好的学习，得到造就，得到恩典。我们这样感谢祷告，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名祈求，阿们。感谢主，我们今天的主题叫做上帝悦纳的感恩祭。这个主题是从刚刚我们读的经文来的哈。诗篇50篇第14节，他说：“你要以感谢为祭，献给上帝。”换句话说，感谢不只是一个心意的表达，从神来看，他认为他看作是美好的，是一个祭祀。祭的意思，我们知道早期我们在旧约时代，献祭不是每一个人都可以胜任的，是要祭司，是要立位的家族，甚至在重大的节期祭典，要大祭司才可以。那我们知道主耶稣他就是成就了这一个羔羊的献祭，所以今天在新约的时代，每一个弟兄姐妹，你可以从自己的角度对神献上我们的祭。那感恩的祭是神所悦纳的，因为23节说：“凡献感谢为祭的，就是遵从我，越顺从我命令的人，我一定拯救。”那从诗篇这个话语，我们就得到一个很好的学习。我们经文等下会再复习哈。那以感谢为祭，刚刚我们再复习一次诗篇50篇14节，他说：“这是上帝所悦纳的，感谢也是向至高者还愿。”我们所谓的还愿的意思是，你把你的心意从神得到多大的恩典，你向神表达谢意，这个叫还愿。那跟我们现在台湾的一些民间的习俗宗教，虽然我们也常听到还愿，但是它的差异层次是不一样的。我们知道台湾很流行那种到庙宇里面向他们的神明求什么发财金呐，求什么样的宝贝啦，然后他们就说我得到了，我再还愿。那问题在于说，你是先有条件的嘛，你让我得到我才还愿的。但是我们从对神的含念不是这样子，因为不是每一件事情都是照你的心意哦，有时候神不允许哦，又不是每一天都顺利的才叫含念，而是因为你觉得你领受到神给你的生命的保障，给你的从天上来的恩典，带领你走过也许是崎岖坎坷的道路，或是甚至冒险的道路，但是你从心里面献上感恩，这个叫还愿。当然早期在古代他们就是献羔羊嘛，不然就献牛犊嘛，不然就是鸽子也可以啊，那个就是表示一种生命的祭。那新约时代他说感恩祭，感恩祭就是从心里面献上满满的感恩，所以他50章23节说，还献感谢为祭的，就是遵从上主，是他所悦纳的，顺从主命令的人，他要赐下拯救。这个是
神所界定的，也是我们今天感恩节为什么要感恩，并不是这一年来你我每一个人都是走在顺利的道路，每一项都是都加分的。也许我们有遇到困境、遇到挑战，甚至遇到一些挫折、困难，甚至家里面的一些没有办法完照我们心意的事情。但是为什么要献感恩祭？是因为你把所有的一切重新回到神的创造跟设立当中，然后你会从他得到新的力量、新的拯救。哥林多前书1章4节到9节，这段经文是保罗的献祭。保罗他写信给哥林多的教会，然后一开头就是在1章嘛，就前头的一个开场的时候，他把他说这个是他对神的感恩的祭。那有什么感恩祭呢？他说因为上主借着耶稣基督赐下的恩典。1章4节说，我时常为着你们来感谢我的上帝，因为他借着基督赐下恩典给你们，为了你们献上感恩祭。有几样他感恩的内容。第一个，他说我们在基督里样样富足，具备充分的知识和口才。他为这群哥林多教会的人说，你们在基督里富足，样样，不是哪一方面，是样样，表示每一个角度、每一个层面都是富足的，而且是给你们充分的知识、智慧、口才。第二个，保罗看见哥林多教会他们的一切是看见了一个见证。他原始的经文是这样说：有关基督的见证已经建立在你们当中，以是你们在等着我们的主耶稣显现的时候，没有缺少一样恩赐。有关基督的见证已经建立在你们当中，表示福音已经坚固在哥林多教会的弟兄姐妹身上。所以保罗把它看成是一个非常棒的见证，也是一个非常感恩的祭，要献在神面前。所以在等候基督显现的时候，没有缺少，样样富足又没有缺少，那等于是圆满了嘛。第三个，主必定始终帮助我们，使我们在主基督降临的日子无可指责。换句话说，在耶稣降临前，这个整个日子，整个人这个旅程当中，主要继续帮助我们，让我们没有无可指责，就是说不会中途逃跑了，或是离开了，或是跌倒了，而是在神面前没有指责。他在上帝面前感恩祷告说，信实的上帝呼召我们跟他的儿子耶稣基督有了团契。意思是我们的神呼召每一位哥林多的会友基督徒，跟主耶稣基督的宝血、拯救、生命有一个连结。团契，我们现在用这个当名词，对不对？我们有松联团契，有社青团契，有服务团契。这个团契那是名称，表示一个团队。但是这边的团契是有一个很有机的、有生命的结合连结，是因为跟我们的主耶稣基督。那这个4个程序就是保罗在写给哥林多教会的时候，他说：“你们就是我感恩的祭呀。”那如果从牧师的角度，保罗说，有关基督的见证已经建立在你们当中，所以他献上感恩祭。那在年底的时候，今天是感恩节，我说：“如果是夏牧师，你的感恩祭是什么？”前几天我们的子兰小组举办福音茶会。他们设计一个桥段，就是要所有参加的 Best 还有弟兄姐妹，一个人写3项感恩的事。1年来你有什么感恩的事？这样子。那我当时就写第1项，就是写这个。我说：“上帝啊，感谢你，让我们的富强教会有一群勇敢、有能力的勇士，他们投入传福音的工作，举办了幸福小组，
这一群幸福小组接触了将近100个 base 的慕道友。我们要准备12月15号来收割了，来丰收了。我觉得这个像是牧师觉得像保罗一样献上感恩的祭，那就是牧师觉得是最棒的感恩祭在神面前。所以哥林多前书记载保罗的感恩祭，他说在基督的见证中已建立在你们当中。那我们教会的祭就是刚刚完成的第7期幸福小组，就是一个最美好的回应跟见证。好我们如果没有在第一线参与的人，你觉得说好像每个礼拜活动就这样进行也没感觉什么。但是你知道吗？最近这2个月当中，我们教会发生了什么事情？你看一下下面的资料，你就知道了。第一个，我们有8个幸福小组。我们在这8周当中，有的举行6周，有的4周，有的7周。整体的牧师是个概算要精细来，要请小组长来提供他们的 base 的名单才能精确。但是我大概估计大概有85个到90个我们接触的慕道友，有的是可能只有来1次，有的是全程的。我们还发那个全勤奖我们至少有150名同工投入这个传福音幸福小组的工作。我们会觉得说，在那2个月的平常过程当中，我们举办了55场小型的布道会。你知道有的教会他们以前1年举办2次布道会那就不得了，我们是举行了55场。什么事呢？比如说这个小组举办了5周，就是5场嘛，那全部刮起来，因为还包括了很多的牧区，他们举办的是福音茶会。那福音茶会的意思就是一次幸福小组嘛。那不是说特别高举，而是因为我发现我们在这一个幸福小组当中，这一群弟兄姐妹、福长也好、同工也好，他们真的是见证了刚刚我们读的经文里面，他说，在做了最美好的见证。他说，你们在耶稣基督里已经建立你们当中，以致你们在等候我们的主耶稣基督的时候，没有缺少一样恩赐。你们在基督里样样富足，具备充富的知识和口才。这个从这个流程当中，我觉得作为牧师最感到鼓励跟安慰的是，我们把它完成了这一个幸福小组。我们稍微浏览一下，有的弟兄姐妹没有参加过参与过，你可以稍微感受一下这样的热情了哈。我们第一个小组叫借力幸福小组，是我们的以赛亚牧区的，那叫做借力鼓励小组，2个小组和芥菜跟鼓励小组联合的哈。他们这一次应该有2、3位要受洗哈，真的感谢主。第2个组是我们的芷兰小组的只想幸福他们办了好多场，是在礼拜5晚上哈，这是他们的幸福的餐会。第3组是乐活共学营，我们的密证小组所举办的。那位拍照的 base 的写1就是第1次，他们设计的很好的一个拍照的场面，知道这是第1次举办的，这是第3次举办的。然后他们今年特别有创意，什么创意呢？他们不是邀请旁边你认识的 base 的，他们直接上网我们的密证小组真的很有创意，他直接上网说有没有人要学那个手作，学那个做那个类似用布啦或是棉线所织的那一个用品，家庭用品。真的很多人喜欢手作，他们就报名过来了。而且他还先加一个条件，说你来参加这个手作营参加完还要听我们的布道，要听我们布道我们才接纳你真的有好多人来真的不简单，而且有的远从嘉义跑过来。那这是神奇妙的带领跟恩典，而且他们越办越热闹好像我知道好像多加了2场，好，那这个是我们的5力幸福他们在3楼办了
很大场面哈，很像一个教会的活动哦，办了很大的场面哈。这个在五里幸福，而且都设计了很多这个牌子哈。这是我们的刘院长他们所推动的启动幸福小组院长还有这一群基督徒同工，连续好几年都办了这个幸福小组，而且邀他们的一些领导同工，还有他们的领袖一起来参加这个幸福小组每一年都很用心的筹备我知道他们其中有这些弟兄姐妹要受洗，那好像有一个家庭，他们因为要全家来受洗，所以时间没有办法在这个12月15号，好像有在做一个不同的时间的安排了，感谢主那第6个小组叫做遇见真幸福，是我们的喜乐小组所办的他们是唯一一场在家里面办的在我们的宛如姐知识的家够大，所以可以容纳20-30个一起也来教会办餐会那第7个小组叫好家在这个好家在幸福是果子小，刚刚我们唱诗歌的这个小组，哇，他们不得了，就是大人很多，儿童也很多，所以他们是一个小组开2场，一个大人的幸福小组，一个小朋友的幸福小组。上个礼拜还跑到屏东去，你看一大票其实这些人有的教会就是全教会就是这样子，这是神的恩典。一个小组可以等于一个教会，你知道吗？所以我说教会的整个能量，在这个活动当中就展现了出来。第8个小组是我们的西道小组办的遇到幸福他们也是在教会举办，而且有时候到借了一个很漂亮的餐厅来举办我们的遇到幸福。然后有的小组呢，他们没有办法足够的人员，所以他们就改用什么方式？要做福音茶会。我们的牧区有3个，约书亚牧区有3个小组，信会小组啦、泽龙小组啦、亚比斯小组，他们也举办联合的一个福音餐会也是同样的一个很热闹的计划。那让人感动的是，这个活动不是按那杂乱无章，有人来就好，他们甚至把整个那个 SOP 都排得满满，时间几点几分谁负责，一个表都非常的清楚。其实比一个教会办活动还认真。我说这个软实力在我们教会呈现，而且它的目的是为了传福音，那更让人家感动那还有我们的保罗牧区，他们直接办福音茶会，4个小组接续举办让这一些被子的乘客，不同的小组都可以参加。有慧兰小组啦、志强小组、底波拉小组、鹰展小组他们就用这种方式来举办福音茶会，有4个小组都已经举办完了。那我们的这个后继第2队是谁呢？是我们的基甸牧区，他们现在还在办，因为下个礼拜还有1场。我们的基顺小组啦、基利小组还有基训小组，陆续也是这样子连锁或是接龙的举办。而且他们还举办儿童福音茶会，连小朋友跟刚刚的果子小组一样就有空觉团基利小组合办那昨天牧师有拍到他们这一场这在地下室所举办的，这个是大人的福音茶会，这是小朋友的哇，更热闹了一大票的小朋友都来了。那弟兄姐妹，我们看这个外行人看热闹了，那内行人就看门道。因为牧师觉得这个是真的是一个最美好的感恩祭，献在神面前，是因为神给了我们口才、智慧，还有充分的知识，样样富足，是为了见证神给我们的恩典，给我们的爱，让我们在其中把神的爱、恩典见证出来，这是我们觉得最大感恩的地方。也是我们发现说，我们的弟兄姐妹，他们已经内建了传福音的热忱，内建的传福音的 DNA， 内建的看到还没信主人就有一种感动，要用什么方法把福音传给他们。如果说我们教会还有再继续努力的空间，就是说我们已经把这个幸福小组团队福音的架构已经建立的蛮成熟了。
那再来就是说，那弟兄姐妹，如果你单独一个人，你敢不敢传福音给你的朋友、你的邻居、你的家人？这是我们后续要努力的地方。团队也有能力，个人也有能力，因为福音讲述你练久了，你就发现你头头是道，你可以把福音讲得非常的完整。那期待我们后续有这样的课程或是这样的操练，让每一个基督徒，你即使不参加幸福小组，你同样能够传福音。那就是希望我们富强教会有这样的恩典跟祝福，就是富强教会是一个传福音的教会，是愿引领人归主的教会，接纳新朋友的教会。所以弟兄姐妹，今天是感恩季，我们用这个福音的幸福小组来线上感恩，让我们个别的生命呢，我们要学习到感恩使生命更美好的这样的恩典弟兄姐妹，我们从古到今很多的国家他们的文化里面都用动物来报恩，来教导他们的孩子，教导他们的族群说感恩的重要。其中有2个小故事，我觉得蛮有趣的而且都是很有名的书。第一个故事叫老鼠救象的故事，它是从印度的一个5卷书，印度有那个他们的传统的经典这个5卷书是非常出名的、通俗的有很多故事来教导他们的每一代的一些品格啦、各方面的教导。第二个是《伊索寓言》里面的一个蚂蚁报恩的故事。我们借由这个故事来了解说，这每一个民族他教导人要怎么感恩头一个叫做老鼠救象的故事，他怎么说呢？我们知道印度是南亚嘛，有很多大象，他们就发展出这个故事说，在很早的时候有一个地方就是很偏僻啦，没有居民也没有房子，在那里有一个由老鼠自己建立的一个王国，就是他们的地洞震了这个到处穿来过去很多都被打成地洞一群老鼠的族群住在那边这生活得很快乐，因为他们在那边传言后代传言后代。那快乐的日子，没想到遇到大的灾难了。有一只象王大象的王带着一群大象前呼后拥，他们领着这个羊群那个象群走过这一块老鼠住的那个小洞，然后踏过去要去溪边喝水因为大象好几千斤重一踏下去，整个打洞的老鼠洞就被压扁了有的老鼠就被压死了有的是肢体残缺了，哇，几乎损伤大半呢。这群老鼠的领袖就吓得不得了，说赶快我们来一起商量到怎么办。这个大象一走过来，我们的家都毁掉了，如果再来一次我们就真的要寸草不留了。那怎么办？赶快想办法。有什么办法？他们就派出勇敢的老鼠说，我们赶快去见这个象王，拜托他不要伤害我们。真的有勇敢的老鼠就跑到这个象王的在喝水的地方，给他磕头说，象王陛下，离开这里不远就是我们的住宅啦，我们是好几辈子传下来的，我们的子子孙孙就在这边繁衍你们跑过去喝水的时候，我们成千的老鼠就被你踏死了。如果你再走几次，我们就剩不多了，传宗接代就没机会了。他恳求这只象王说，如果你们可怜我们的话，那就请你绕一条路啦，不要走过我们住的这个洞。因为像我们这样小东西虽然微不足道，不过也许有一天要需要我们帮助真的表情非常的诚恳，而且打动了这个大象象王。这个大象象王想一想说，哎呀，我们只是绕个路嘛也没有损伤什么，就答应了他们说好这一块区块是你们的住家，我就绕路。没想到过了不久，
城市的一个国王，他们需要象来工作。你也知道象拖重东西以前没有拖拉机没有那个堆高机要大象他们就派了一群人去把山林里面的大象要抓起来。哇，真的一大队把这一群大象群呢，把他们抓住了，而且用很粗的绳子把他们绑在那个大树干上面这样子。所以，当捕捉大象的这群人离开了以后，这群大象就被捆绑住了，就没办法动了。哇，象王就非常的担心，也觉得怎么办？怎么脱困了？他再想，就找不到谁来帮忙他。突然间，他想到那一天，那个老鼠给他恳求说：“老鼠说，你有需要可以找我们帮忙。”他就赶快用他们的语言告诉有一只母象他没有被抓到的。母象来附近关心他们，在树里面偷偷看他们，就跟他讲说：“赶快去找。前几天不久老鼠能不能帮个忙这样子？”这只母象真的是跑去找那一群那个小洞里面去找那群老鼠，就告诉他们的象王遇到的困难。老鼠听了以后呢，哇，他们就从那个这个洞里面出了一大群的老鼠过来，说：“来，我们赶快来报恩吧，因为这一群大象遇到困难了。”那我们真的跑过去，看到象王跟他们的象群都被抓住，用绳索捆绑。大象力大无穷，但是在那个时候动弹不得。那小老鼠说：“这个时候是我们能发挥的机会，因为他们都跑到那个大树干，用他们最尖锐的牙齿把那些大绳子一个一个咬，真的把它们咬断了。他们的尖利的牙齿能够咬断那么粗的大绳子。后来这一群大象因为绳子被咬断，就他们得了自由。那就是印度人在教导他们孩子怎么样报恩的故事。另外第二个故事是什么呢？叫蚂蚁报恩也在讲同样类似的故事，是从伊索寓言里面出来的。他说有一只蚂蚁，它在溪边的时候不小心跌到水里面了，它不会游泳所以一直挣扎，就要被溺水了。附近的一只鸽子呢，看到这一只可怜的蚂蚁，它用什么办法？它就到树上咬断一个叶子，然后丢到蚂蚁的水边，让蚂蚁爬到上面去，好像搭了一艘船，那个树叶就飘到岸边，那老鼠就蚂蚁就得救了。哇，真的蚂蚁很感谢向鸽子磕头谢谢它。过了几天，蚂蚁又经过这个小河，他突然间看到有一个猎人躲在暗处，拉了弓，准备射一只鸽子。他发现原来那只鸽子是当天救他的鸽子哇，那怎么办？也喊不出来突然间他急中生智，他就跑到那个猎人的脚，突然间大大的咬了一口把那个猎人咬得痛起来，他就动了一下那只箭就射歪了这支箭就射歪了那只鸽子受到惊吓就飞走了。小蚂蚁用自己的方式回报了鸽子的救恩。弟兄姐妹，这些我们知道是寓言故事，但是为什么人家会看重呢？是因为他在教导我们人，连动物都会报恩了，何况是人呢？感恩。所以在很多名人他会讲一些跟感恩有关的格言有一位就是宗教改革的马丁路德，他说不会感恩等于是窃盗，等于是你没有感恩就等于你贪了那个恩典。第二个，诗人但丁他说，放在地狱中的不是肉体的罪，乃是那些愁眉苦脸不知感恩的人，就没有什么感恩的念头的人。第三个，民间的俗语说，人不能忘本，心不能忘恩。还有一句他说，树高万丈不忘根，人若辉煌不忘恩。弟兄姐妹，表示说
感恩有时候不是我们习惯的，你要刻意去营造，需要特别表达，不然你会觉得一切能力都是我自己来的啦。早上我们的慈宝老师在做见证的时候，他说，他一位朋友邀他来信耶稣，他就很不甩的说，这些成就都是我自己努力来的，信什么上帝啊？我是靠我能力得到的。有时候人有这种想法，但是当你谦卑下来的时候，你会发现，感恩是一个美好的一个德性、个性本性。有一个故事说，上帝派天使到世上，提了2个袋子，要收集什么东西呢？一个收集感恩，一个收集祈求。后来天使回到天上的时候，发现感恩那个袋子还是空空的，瘦瘦的，但是祈求的袋子要什么，哇，那个袋子装不完了，搬不动。那所以这个在显现是真的，我们人的性格上，因为觉得自己的才是重要，那感恩好像觉得可有可无所以弟兄姐妹，在我们从这个感恩节，从圣经的教导，上帝悦纳我们的感恩的时候，我们学会一种多元层次的感恩多元层次，感恩有多元层次的。第一个，环境好坏都感恩。我们要信靠上帝，相信他参与我们每天的事物。你认为你的生命、你的每一天的人生的作为都是神所参与的，你都会感恩。我们也从圣经帖撒罗尼迦得到一个学习他说要常常喜乐，常常祷告，在任何环境中都要感谢，这是上帝为你们这些属于基督所定的旨意。是那个帖撒罗尼迦那个标题写错了。第二个，我们要向施恩者来谢恩谢恩者不是将美好事物，觉得一切成功都归于自己的运气啦、命运或巧合，可能就是觉得很自我，觉得这个能力是我得到的，我应得的。基督徒要学会向施恩者谢恩，因为觉得这一切是上帝圣善的力量。有些人可能在学问上有成就，有人在政治上有成就，有人是在社会有成就，被人家所尊崇用谦卑的心认为这一切是神给的，上帝圣善的恩典。但以理书这样描述说，我祖先的上帝我感谢你，赞美你，你赐给我智慧和力量，你垂听了我的祈求，指示我该怎样向王解梦。换句话说，他觉得不是他有多大的能力可以为这个国王来解梦，因为我们知道但以理在王宫当中，一方面他很聪明很认真，但是一方面又遇到很多的风险，但是他向上帝感恩，感谢上帝给他智慧，他有能力能解这个王的梦。这是第二个。第三个，不是因为拥有，乃是因为我们是蒙恩的人来谢恩。意思是说，信靠上帝的人不是为了我完成什么事来谢恩而是我这个人蒙恩来感恩。这意思是2个层次。比如说我今天赚了一笔钱，今年我的业绩很好，这是你的成就，对不对？但是你不是为了你赚了多少钱，你做了什么样的工作业绩而来感谢主，而是说神我这个人蒙你的恩典，让我能够成就这些事情，我为我这个人来感恩，因为他为我们成就的，而不是为了我拥有了才感恩。以弗所书5章20节他说，我奉我们主耶稣基督的名，常常为各样的事感谢上帝。换句话说，各样的事，有好的事，也有可能困难的事，有人遇到危险的事，但是因为我奉耶稣的名，我们觉得一切都有神美好的安排。第4个是感恩，是将功劳归给应得的人。感恩不是把那个得胜或是成功揽回自己的，而是把这些归功给施恩者。那我们基督徒是感谢神，让我们有这样的恩典。所以感恩要蒙上帝喜悦，是把荣耀归给施恩典的主，要蒙上帝喜悦。换句话说，你本来可能已经很不错很好，但是你有感恩的行动的时候，你会发现
你不只是拥有，而是得神一个美好的祝福持续在你身上继续展现。有一篇小文章，我现在读这段经文啊，诗篇69篇30节到30节说：“我要用诗歌颂赞上帝，我要以感谢宣扬他的伟大。这将使上主欢悦，胜过献上公牛，献上蹄脚俱全的小牛。”换句话说，献上一个公牛跟小牛是多么慎重，或是多么棒的礼物。但是他说，比不过我用诗歌颂词圣赞上帝，要感谢宣扬上帝的伟大。基督徒不只用实质的物质、金钱的奉献，是你的整个心境、你这个心态都献上感恩。有一段短文，他在勉励我们在各种环境都能够感恩真的很不简单，但是真的是一个美好的学习啦，因为他把负面的变成正面的成长。这段短文他说，凡事要感恩的勉励啦第一个要感恩伤害你的人，哇，那不得了，伤害你还感恩他说，因为他磨练了你的心智，那个整个心态都不一样。第二个要感恩欺骗你的人，因为他增进了你的智慧。所以有时候被诈骗的感谢因为他给我智慧，让我不要损失更多。当然不要损的这个伤本了第三个要感恩重伤你的人，因为他砥砺了你的人格再来要感恩鞭打你的人，哇不得了，欺负你的人，因为他要激励你的斗志。要感恩遗弃你的人，因为他教导了你该独立。要感恩绊倒你的人，因为他强化你的双腿。要感恩斥责你的人，因为他提醒了你的缺点。最后他这样描述说，要感恩所有使你坚强有成就的人，因为日出东海落西山，愁也一天，喜也一天。遇事不钻牛角尖，这样子一来，别人舒坦，自己也舒坦。这是一个短文在描述的。有时候我们会很感动的是说，有人出身很贫困或是很艰难，遇到很多很多的挫折，但后来他有了很好的成长。当他讲这些故事的时候，他常常就是像这段短文所说的，假苦动作假报。那谁喜欢吃苦呢？就你遇到了困境的时候，你用感恩的心去面对这件事情，你会发现它对你是极大的帮助。特别有神的恩典，我们用祷告的心来感恩的时候，你会发现我的挫折、我的失败，甚至我的失落、我的损失，就不算什么，因为我们一位全能的神、富足的神做你的依靠。要不然，有的人就是真的，一跌倒就走不出来了，就沉溺在那个自怨自艾、抱怨别人，觉得我为什么运气那么差，都没有人赏识我。那可能那个心境的伤害比你能力付出还更大，因为你能力可能做得不错，但是你的心境已经被打倒了。愿神透过今天我们读的经文，上帝悦纳的献祭，成为一个感恩祭。就像保罗为了他的哥林多教会献上感恩，牧师也为了我们这一个幸福小组所成就的事来献上感恩。你有没有你的感恩祭？在你这个感恩季节的时候，写下你对神的感恩。这个时候，我们预备要邀请弟兄姐妹来到神面前，要被祝福，要被服侍祷告。我们要邀请，在唱诗歌的时候，我们请敬拜团有同工能够拿麦克风带领我们唱这一首诗歌。在唱的时候，我们要被服侍的同工，有肉体病痛的，我们有心中有需要代祷的，甚至包括你为你的家人祷告的，你都可以勇敢的走出来。我们的代祷团，我们的小会员，我们的小组长有预备心来做这个服侍祷告。我们现在唱这首诗歌这首诗歌叫做《医治我》。
起来唱。压伤的芦苇，它不折断。勇敢的到前面来哈，不要客气，因为神看你的行动，神看你的心意啊。一生的年岁在他手里。我们请服侍同工预备了，都陪伴我，平安喜乐都陪伴我，医治我必得痊愈，万军之耶和华全能的主。我们服侍同工可以早上需要带祷的同工弟兄姐妹，我必得痊愈，如鹰展翅上腾，奔跑中医治我，再一次，再唱一次，医治我，医治我。不要客气，5楼的、4楼的弟兄姐妹，愿被服侍，愿被神所医治的，都到前面来。全能的主，医治我必得痊愈，如鹰展翅上腾，奔跑走天路。我们音乐继续，我们开始，请服侍同工为你前面的弟兄姐妹来服侍，问他要带导的方向，我们同心为他们祷告，愿神亲自赐下恩典医治跟祝福在我们每个人当中。感谢赞美主，愿神恩典亲自赐下恩典。我们有同工，还有需要的到前面来，这边还有缺一个这边还有缺一个，3个，还缺3个，好不好？有特别是男生的弟兄可以来帮忙协助来服侍。这边还有一个，需要一个来祷告我们为他祷告。代祷团队不要客气来，信昌长老这边有一位，还有一位来祷告来。勇敢的服侍，愿神祝福赐下医治，感谢赞美主。哈利路亚，赞美主！愿神在我们当中圣灵的运行，听我们的祷告，看见我们的需要，赐下你的医治在我们当中。神啊，求你亲自保守，亲自恩典在我们当中，感谢赞美主。哈利路亚！我们愿神亲自赐下医治跟释放，愿神的平安在每一个弟兄姐妹身上，愿神的医治在我们身上。这边还有一位需要代祷的，我们请同工来协助我们这边还有一位有没有姐妹需要代祷？感谢主，感谢主，感谢主，神的恩典，愿神听我们的祷告，愿神的医治临到我们当中。哈利路亚，赞美主，神的医治释放在我们当中，感谢赞美你。是的，主啊，求你施下你的医治释放，在每一个需要的弟兄姐妹身上。感谢赞美你，愿你的能力，愿你的浇灌，愿你的医治，愿你的释放，赐下在每一个弟兄姐妹的身上。感谢赞美你，感谢赞美你，哈利路亚！感谢赞美你，神啊，求你医治，赐下医治跟释放，赐下平安跟喜乐，赐下健康跟祝福在我们当中。感谢赞美你，哈利路亚！赞美你，哈利路亚！赞美主，赞美主，赞美主，神的恩典跟我们同在，哈利路亚！赞美你。弟兄姐妹，我们要请在场的弟兄姐妹都站起来，我们唱医治我这一段，医治我这一段一起同心来唱医治我，继续祷告没关系。医治我，我必得痊愈，万军之耶和华全。再一次医治我，医治我，我必得痊愈。
是的，求主赐下医治。我们一起来做祝福的祷告。是的，神啊，当我们每一次开口祈求的时候，你都必垂听。特别我们在这个时刻，我们用行动、团体的同心合一，到主的面前，是因为我们确信，当我们同心合一，开口向你祈求的时候，你的恩典必加倍在我们当中，你的医治能力也要施展在我们当中。神啊，我们恳求你应许每一位在你面前心中所祷告的，愿神赐下医治，无论是肉体的病痛，或是心灵的平安，都完全请你赐下这样的恩典。我们也求主带领我们每一位在场的弟兄姐妹，当我们开口向你祈求的时候，也同样求神应许我们每一个人向你的祷告。特别我们也为教会当中有的在家静养的弟兄姐妹，有的有病痛在家，还有在医院接受医治的，特别我们知道有癌症、癌细胞攻击的弟兄姐妹，主啊，求你亲自施下恩典，协助帮助他们，让他们走出这样的病痛的捆绑，在神面前借由不同的医药或是医生的照顾，能够得到恢复跟健康。神啊，我们也为在天气变化，有人受到流感的侵袭，有身体不舒服的，也求你赐下这样的恩典在他们身上，让他们得到完全的休息以及恢复更健康。再次在你面前奉你名来祝福每一个到你面前渴求渴慕得到医治的弟兄姐妹，愿神亲自赐下你的恩典，满满的赐福在他们身上。祷告祈求，奉靠主耶稣基督得胜的名，阿们。我们拍手感谢主，谢谢，请坐。愿神赐下医治在我们当中。我们请回座，谢谢。我们把时间交给我们的诗会。奉献，这时我们一同来奉献。请起立，这是我们来唱奉献的诗歌，一生爱你。请坐。
背诵金句，我们一同来背诵本月金句，请。因为人心里相信，就可以称义；口里承认，就可以得救。罗马书10章10节再次，因为人心里相信，就可以称义；口里承认，就可以得救。罗马书10章10节。这个时候由我来报告，我们一同翻开周报的第2页。下周主日敬拜服事同工，主礼是刘进展牧师，诗会是利维文长老，其他服事同工以及职月侍奉，请大家自己来看。这是我们翻开周报第4页，肢体交通。第1点，本主日是感恩节奉献主日。今年主要的奉献目标是为社教50喜年感恩节庆专款奉献。小会议决为迎接2026年本会社教50喜年，我们已经筹组了庆典筹备委员会正式的运作，也请弟兄姐妹能够同心预备，为我们社教50喜年重要的事工来关心、代祷以及奉献。我们看第3点。本会定于这个礼拜五，11月29号晚上7点50分举行代降节圣诞点灯祈祷会以及点灯式。我们有看到1楼的圣诞树已经装设完成，我们要定于这个礼拜五的晚上7点50分来举行全教会感恩祈祷会，并在8点40分在1楼的广场来进行点灯式。我们邀请弟兄姐妹踊跃的来参加，一同见证主的恩典，也预备心迎接救主的降临。我们来看第4点，本会圣诞节庆典的预告。第1，圣诞市集，我们将定于12月14号礼拜六下午的1点到6点，在本会的敬拜中心1楼周边的平台来举办圣诞市集。我们预计要招募15个摊位，并且结合社区力量，共同来推动。本次的市集，我们要以园游会的方式，用园游券来进行购买，也鼓励弟兄姐妹能够来认购园游券，那分送给你的 best、你的家人、你的邻居，一同来富强教会参与我们这次的圣诞市集的活动。第2小点，圣诞慈善2手市集，也就是定于在下去的那个礼拜，12月21号礼拜六，一样是1点到6点，也是在本会敬拜中心的1楼周边，我们要举办圣诞2手市集的活动。那么这个活动是以牧区小组发动摆设摊位为主，也要邀请社区的朋友一同来参与。最后我们会将这个2手市集的所得，作为未来我们在社区关怀的慈善工作使用。第3小点，救主圣诞赞美礼拜，我们将定于12月22号主日来进行，从早上9点合并2堂的主日礼拜，并且由圣歌队以及我们的管弦乐团献唱圣诞清唱曲7首圣诞颂歌。这时我们也是希望能够邀请我们的慕道友、我们的 best、我们的左右邻居、我们的亲朋好友，一同能够来到富强教会参与同心欢庆救主降生的主日。我们来看第6点，本会定于下个主日12月1号要举办第2场的福音主日名人讲座，我们将邀请刘进展牧师来主讲2堂的礼拜。同时我们也一样期待能够邀请我们的 best 慕道友能够积极来参与我们的主日敬拜。我们来看第7点，本会定于12月15要举行欢庆主日圣餐以及洗礼式，这边已经报名的受洗的名单、信仰告白的弟兄姐妹，还有坚信礼的名单都已经列在这上面。我们能够一同为他们来祷告，也恳求上主来带领。在这中间还有在等待的，或者是他还在迟疑的，我们相信上帝的圣灵必会亲自来感动他们。我们持续为这些预备要受洗的名单来纪念、来祷告。我们看第8点，
本会预定在12月8号主日礼拜后要举行年度事工的研讨会，在主日下午的1点30分，在3楼的副堂来举行年度事工研讨会。我们邀请新就任的长职、牧区区长、小组长、团契机构首长以及侍奉团队的队长以及全职同工能够来参与。为了要制作我们的这个年度事工研讨会的手册，各部的首长团契，你们也要将事工报告在这个主日，就是今天或在这个礼拜以前把电子档案来交给我们的秀婉干事，以便进行汇整资料。我们看第6页，门徒培育事工以及研讨会的消息。第3点，2024冠冕真道理财课程，我们已经确定要在12月7号开班。礼拜六，时间是礼拜六早上10点到12点，地点会是在我们的富强教会2楼会议室。因为名额有限，欢迎弟兄姐妹能够一同来学习圣经的理财观，你能够更加透过这10堂的课程，遵照圣经的原则来脱离负债，更明智的来使用金钱，更有效的来储蓄，能够更多的奉献，更自由的服侍神。这边有一个报名的 QR code， 如果你有感动，请你扫描。我们在12月7号就要正式的来开班。那么其他牧区、团契、总宗会的消息以及奉献的部分，请弟兄姐妹自行来看。那如果金额有出入，也向我们财务人员来进行更正。以下请牧师来做补充报告。好，我们感谢主，今天我们有几位新朋友来我们当中哈，特别我们有一位就是我们的信男兄哈，他的妈妈哈，就是我们的张秀智老姐妹我们给他们鼓掌一下哈张秀智姐妹，上帝祝福你，上帝祝福你，神恩典跟你同在哈特别感谢主，他难得能够来到我们教会当中我们一起为他祷告今天他也出来我们的教会去进行这个医治祷告他原先是属于2空教会，在我们崇德路再下去那边感谢主，愿神赐福长辈他有健康的身体。第二，我们介绍林世雄弟兄在那边，世雄弟兄你好，还有胡世军姐妹，来2位都一起来，欢迎你们2位感谢主。好，谢谢你，欢迎，请坐他们是从大湾来的欢迎你。那牧师做1、2个补充就来结束首先就是刚刚有报告说我们感恩节了感恩节我们是有连续3年，去年、今年、明年，我们的感恩节是特别有一个主题项目，就是为我们50禧年的感恩节庆来奉献那我们要启动各样的庆典活动，还有包括硬体的改善欢迎我们弟兄姐妹按照你的能力跟感动来奉献我们收包有加了一个红色的50禧年的奉献袋，也是一个感恩节的奉献如果你今天不方便没关系，可以带回家按照你的感动可以在下个礼拜或是之后的几个礼拜都可以奉献。那我们去年开始启动这个50禧年的奉献，我们去年一共有195笔96万块我们期待今年能够突破了，变成有100万的恩典愿神激励大家一起同心有份。我们的意思是说，不是谁献的金额多少，而是更多人参与在里面。比如包括你的家里的小孩，你可以教导他说，用你的方式100块啦、200块都可以奉献表示这个参与在这个整个奉献行动里面第二个就是我们的圣诞市集是希望透过一个礼券那个原油券的方式所以我们下个礼拜就开始会推广。如果你想要邀你的朋友，像第1次的圣诞市集它是可以吃饱的因为是正常有一些摊位他们直接来到我们这边设点所以比如说你邀了3个朋友你要礼券举章，当然是先购买登记，我们才能够印那些礼券那个券原油券所以请大家开始来鼓励到时候邀请朋友来。第2次是要做2手市集了那我们请大家预备，也为这事情祷告。另外就是我们
荣耀丰收21天的禁食祷告，我们这个礼拜是第3个礼拜了。我们一个很大的一个目的就是为了我们能够灵魂得救来祷告所以我们周报已经印出有13位报名了今天我看到有很多张新的报名单进来，因为有的单子拿回去还没有交过来，我们期待能够突破20个以上的会友这一次能够受洗，当然也包括坚信礼还有儿童的小朋友的洗礼，也欢迎一起来报名那下个礼拜呢，我们是第2堂的福音主日，邀请刘进展牧师来做信仰的分享见证那我们有些弟兄姐妹参加我们礼拜5晚上的聚会都有听过刘进展牧师的一个教导，他是由以前推动幸福小组的核心同工了。那现在他退休了以后，到真爱教会来协助真爱教会就上一次我们第1堂的福音主日的罗董事长来请安，就他们同一个教会。那这次由他本身出来欢迎我们不只是在座的弟兄姐妹来参加，希望能够邀请好朋友 Best 还有慕道友都一起来这样一起领受会有更多的收获跟协助跟帮助再来就是我们有一个晨曦会晨曦会在这个礼拜6要举行一个40周年感恩礼拜，在我们教会举行。那我们一起来关心这一个不是超教派的组织他平常是专门在关心吸毒的。我们知道现在台湾监狱里面有人满为患，有2种囚犯是最多的，第一个就是诈骗车手被关了，第2种就是吸毒。那基督教晨曦会刘明荣牧师他在40年前设立的这个晨曦会，借由信仰来帮助毒贩或是毒瘾的人走出来，特别也得到信仰跟福音那他们要在这边举办感恩礼拜，他是欢迎所有人来参加如果你觉得这个事工有兴趣有感动，在这个礼拜61点半在我们教会举行。那还有一个报告就是我们这个福音月历已经开始可以发送了，每一个家庭送1份，在楼下有2款你可以选1款来签名，这样子来接受这样的。那最后刚刚我们的会期只是有报告说我们的冠冕理财在招生当中，那因为是在假日嘛礼拜6上午10点，鼓励大家来参加，特别是我们年轻人怎么样在年轻的时候建立一个有圣经基础的理财观，让你一生能够得到祝福欢迎来报名。那另外我们有2个查经班非常重要，刚刚那一个查经班有华语查经班还有英文查经班真的很需要大家在圣经里面得装备，那他就安排在礼拜天的早上第1堂礼拜的时间所以你可以来参加查经班之后再来参加礼拜，那是不会多一次时间来教会这很好的学习，欢迎大家踊跃来报名，随时可以加入用这样跟大家做报告。好，我们来做结束，谢谢。颂荣，我们一同来唱颂荣的诗歌。我的神，我的王啊，请起立，唱完请牧师来祝祷。我的神，我的王啊，我要遵从你的名，我要永远称颂你，我要天天称颂你。一起来领受从神来的赐福，愿主耶稣基督的恩典、上帝的慈爱、圣灵的保守相通，与每一位弟兄姐妹同在。那我们在感恩的季节，我们不只有感恩，更得神大大的恩典在我们当中，从今时直到永远。阿们。请坐，默祷必会。
第2堂礼拜到这边结束，请大家彼此请安，自由的交谊。